蔡凯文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 Daddy 妈咪，感谢你们的养育之恩，很庆幸我们一直都很亲密，就像是忘年的好朋友一样，能够彼此倾诉以及分享，感恩有你们。而且最大的幸福啊，就是有你们在我们身边。祝你们快乐健康，我爱你们，双亲节快乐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